深夜不再孤单，读书与你相伴。大家好，欢迎来到深夜读书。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导致家里富不起来的三种垃圾。如果你的家里恰好有这三种垃圾，我劝你一定要及时清理掉，否则这个家就永远富不起来，现有的财富和幸福也可能会慢慢溜走。这个说法并非空穴来风，是有现实依据的。麻省理工两位杰出的经济教授阿比吉特与埃斯特曾走访世界上贫困人群最集中的18个地区，他们发现一些很有意思的事情。这些贫困的家庭都存在以下两点共性：一，这些穷人家庭吃不饱饭，却还要买电视，家里囤满各种各样的杂物；二，这些家庭内部沟通的氛围往往紧张而恶劣，充斥着无休止的争吵与谩骂。在《贫穷的本质》一书中，这两位经济教授一针见血地指出，贫穷不仅是一种物质状态，更是一种精神状态、生活状态。从生活层面到精神层面，如果一个家庭被垃圾所充斥，那么这个家庭就永远无法摆脱贫困的枷锁。因此，我们要时刻保持清醒的头脑，及时清理家中的垃圾，为家庭的富裕之路扫清障碍。一、物质垃圾。在这个繁华的世界里，我们每个人的家中都或多或少地堆积着各式各样的物品，这些物品有的实用，有的却只是占据着空间，成为了我们生活中的垃圾。美国著名杂志《大西洋月刊》曾发表过一篇引人深思的文章，文中详细描述了社会上的商品日益丰富，人们的消费观念却出现了两极分化的现象。低收入群体往往倾向于将有限的资金用于购买那些看似光鲜亮丽却并不实用的物品，如名牌包包、时尚衣物和电子产品等。他们追求的是短暂的满足感和虚荣心的提升，却忽略了这些消费背后的长期影响。相比之下，高收入群体则更加理性地对待消费，他们的大部分支出都用于投资自己，如参加健身运动、攻读 MBA 课程以及参加付费知识讲座等。这些投资不仅提升了他们的个人能力和素质，也为他们未来的事业发展奠定了坚实的基础。文章指出，在物质时代，决定一个人穷富的不再是单纯的赚钱能力，更多的取决于他们如何消费。对于普通人来说，每一笔存下的钱都是未来翻身的资本。你如果只会买买买，只会让家里垃圾越积越多，却让自己越来越穷。作家杨小健讲过他认识的一对夫妻，他们两人都是普通的工薪阶层，收入刚好覆盖支出。如果精打细算一番，每一个月还能存一笔钱，但夫妻俩从不去规划自己的开销，每一个月都要透支信用卡。朋友看见同事买了一辆中级轿车，见猎欣喜，也跟风买了一辆。妻子每次出去逛街，回到家时都是大袋小袋，一走进他们的家门，鞋柜那边几十双鞋凌乱摆着，柜子上叠着各种包包。杨小健曾委婉劝过他们要合理消费，精打细算，以应对可能出现的风险。然而这对夫妻却听不进去这些建议，依然大手大脚地花钱。然而好景不长，去年年末，丈夫突然被公司裁员，失去了稳定的收入来源，再加上老人因为流感引发了一些并发症，需要支付高额的医药费用，医药开销让他们苦不堪言。这段时间夫妻俩长吁短叹，后悔没有留一些存款以备不时之需。这个故事告诉我们，我们在占有物品的同时，也在被这些物品所占有。我们的精力和金钱都被这些看似重要的物质所牵绊，无法用于更有价值的事情上。
因此，我们要学会降级消费，才能升级人生。我们应该时刻提醒自己，家中的物质垃圾不仅占据了我们的空间，更占据了我们的心灵。只有当我们学会清扫这些垃圾，理性地对待消费，才能积累起真正的财富，实现自己的人生价值。在物质主义的冲击下，克制住自己的消费欲，是普通人跨越阶层最需要具备的能力。二、情绪垃圾。家是人们心中温暖的港湾，但在这个港湾里，有时却会堆积起无形的情绪垃圾。这些垃圾如同阴霾般笼罩着家庭，让家人之间的关系变得紧张，也让家庭的财富之路变得坎坷。畅销书《热锅上的家庭》中的主人公卡罗琳就是一个深受情绪垃圾困扰的典型例子。他总是因为一些微不足道的小事对家人大发雷霆，女儿弄乱了房间，儿子将课本忘在学校，丈夫回家稍晚一些，都会被他劈头盖脸的痛骂一顿。这些看似寻常的生活琐事成为他怒火中烧的导火索，他的咆哮和责骂像一把把锋利的剑，刺向家人的心。有一次，卡罗琳在家准备晚餐，她大声招呼家人过来帮忙，然而丈夫和儿子正忙于游戏，只有女儿闻声过来，乖巧地摆好了一家人的餐具。这本应是值得赞扬的举动，但卡罗琳却并未流露出丝毫的欣慰，她反而生气地嚷道：你就做这么点小事？女儿感到委屈，忍不住顶了几句嘴，卡罗琳便不依不饶地责骂女儿不尊重自己。丈夫在一旁听不下去，试图为女儿辩解几句，没想到卡罗琳又将矛头转向了丈夫，说：都怪你太惯着她。一时间，家庭氛围变得剑拔弩张，充满了紧张和压抑。最后，女儿愤怒地选择了离家出走，丈夫和儿子也不愿再搭理她。这样的家庭环境自然无法让财富驻足，家庭不安，百财不落。当成员之间无法劲往一处时，无法拧成一股绳时，日子就难有兴旺之日。一个家想要蒸蒸日上，就得先扫掉家里的情绪垃圾。作家明前茶曾在旅行时路过一家生意火爆的鱼丸店，每天买鱼丸的人都排起十几米的长队。他好奇地进店观察，发现这户人家的每个人都能给到对方情绪价值。即使出现了小小的失误，比如碗筷打碎了，老板急着说是自己不小心，老板娘则说是自己放的地方不对，而70多岁的老母亲连忙过来，说是自己没帮上忙。从这个细节中，他明白了这家店为什么生意会如此火爆。李鸿章曾经赐予乔家一副楹联：子孙贤足将大，兄弟睦家之肥。这句话道出了家庭和睦对于家族兴旺的重要性。很多时候，一个家庭的穷困并非源于物质上的匮乏，而是源于彼此之间的内耗。家庭成员如果能同舟共济，少埋怨多鼓励，那么再穷也能发家致富。因此，我们要时刻提醒自己，清扫家里的情绪垃圾，不要让愤怒、抱怨和指责成为家庭的主旋律。我们要学会用理解、包容和爱心去对待家人，让家庭充满温暖和阳光。只有这样，我们才能让家庭成为真正的财富之源，实现真正的富裕和幸福。三、信息垃圾。在信息化的今天，我们的生活被各种各样的信息所包围，而家庭作为我们生活的核心场所，更是信息交汇的重要节点。如果家庭里充斥着无用、负面甚至有害的信息垃圾，那么家庭成员的思维和行动都将受到极大的限制，进而影响到整个家庭的财富和幸福。之前看到一位网友发表过一个观点，
他直言不讳地指出，穷人的家庭就是垃圾堆。他说自己的母亲整天在背后议论别人的家长里短，或是喋喋不休地谈论邻居家的鸡毛蒜皮之事，这让他一度觉得这些琐碎的事情就是生活的全部。而他的父亲则常常口不离《三字经》，这种粗俗的语言习惯也潜移默化地影响了他，使他染上了喜欢说粗话的恶习。这样的家庭环境不仅让他们的心灵蒙上了灰尘，更让他们的思维变得狭隘和短视。这个网友的经历让我不由地想起之前的一个走红网络的女孩，她的家庭交流模式与上面的网友迥然不同。这个小女孩叫浅浅，有一次在回家的路上，她的爸爸用英语向她提出了一个刁钻的问题，如何看待俄乌局势。这个问题哪怕是让一个成年人来谈，多少都要费一番功夫，对于一个孩子来说更无疑是一个颇具挑战性的问题。然而浅浅只是稍作思索，便用流利的英文做出了回答。他先是对那些在战火中饱受苦难的人表示同情，随后又说起自己最近在看《三国演义》，而当下俄乌局势就像是《三国》里发生过的情节，美国和北约就像是曹操，俄罗斯是江东的孙权，乌克兰则是兵家必争之地荆州。他还进行了一番有理有据的分析，展现出了惊人的思维深度和语言表达能力。看过三国的人就知道这个比喻精妙极了。人们在赞叹孩子的英语口语和文化素养时，更佩服这位爸爸的远见与睿智。别的家庭在琐事上消耗时，这位爸爸和女儿却在探讨有价值的内容。如果家庭里充斥着无意义的闲聊和负面信息，那么孩子的思维将被局限在狭窄的空间里，难以接触到更广阔的世界和更有价值的知识。相反，如果家庭里能够探讨有价值的内容，如文化、历史、社会现象等，那么孩子的思维将得到拓展和深化，家庭的氛围也将更加和谐和积极。我一直赞同一句话，家也是修行的地方。在这个特殊的场所里，每个成员都应该互为老师，互为学生，共同学习，共同进步。如果家庭里产生的都是信息垃圾，那么我们就只会陷入无尽的平庸和困顿之中，没有进步，没有成长。杨绛在《回忆我的父亲》一文中回忆他小时候的生活。他的父亲辞职做了律师后，会把每一件受理的案子详细地向家人讲述，比如为什么事，涉及什么人等等，并一起分析讨论。这种深入的家庭交流不仅锻炼了他们的思维能力，也让他们对法律有了更深刻的理解。同时，父亲还会经常跟他交流一些文学知识，有时会抽背他的古诗词，有时会把世界各地的人文风情说给他听。对于杨绛来说，家是一个很好的学习场所，这些互动让他在文学的熏陶下逐渐成长为一个有素养、有见识的人。这样的家庭环境无疑为杨绛的成长奠定了坚实的基础。家是另外一个学校，每一个父母都是一位老师，你在家里聊的话题、谈的观点都在潜移默化地影响着身边人。因此，我们应该时刻警惕家庭中的信息垃圾，及时清扫，净化家庭环境。只有这样，我们才能让家庭成为真正的财富之源，实现真正的富裕和幸福。我深深认同这样一种说法：脏门难揽财，浊人难有福。家庭作为我们生活的避风港，若是被物质垃圾、情绪垃圾、信息垃圾所充斥，那么好运和财运往往会如同流水般从我们身边悄然溜走。
一个家若想走向兴盛与繁荣，就必须勇敢而坚定地扫除这些阴霾般的垃圾，从丢弃无用的物品开始，让家居变得清爽整洁；从化解矛盾与争吵开始，让家庭氛围变得和谐温馨；从筛选有价值的信息开始，让家庭成员的思维更加开阔与深刻。只有这样，我们的家庭才能迎来真正的兴旺与福祉。